关切。所以说在前天我到花东地区，在回来行程当中，府方有打电话给我，讲从容讲这个看个面。那我那在车上思考因为最近国安局的一个状况我也没有乱猜，可能这一方面。但当时我对国安局所发生的风波仅此于媒体方面的报道，我并没有深入去了解。但跟中共碰面以后，能够有提到这个风波希望我们到国安局去帮忙。那他会强调就是整治经济纪律跟管理方面。但总统还特别强调了，要注意到人的士气稳定，还有工作情绪要让保持平稳，因为毕竟这是一个就正常工作的运作，还是要执行。尤其对一个国安单位来讲不能够因为这个风波而影响到一个人，所以这个我的认知是有。那后来昨天下午发布以后，很多老长官还有媒体朋友。也包含一些我同仁，看过了后续有关切，而且也略有知道。那后来局里面也有同仁到我办公室，我跟他做一个长谈。那基本上就是我听取了局里面同仁说明以后我坦白跟各位报告，有很多工作他真正的指挥链是有什么问题？就不讲那没有人管，而是说可能在管理当中有些地方。督检方面，可能我们有一个精进的空间。所以昨天后来跟局里面我们讨论以后，从刚才媒体所提问的，我想目前有2个做。第一个事实上他们已经在做，就眼前的我们要去把它厘清，到底哪一些事情是他做的不该做，而他不知道。那厘清以后并没有去违背检调单位的工作运作。我们也知道，现在检调介入。我们不能行政调查去干预，但我们期望讲我们自己部内他们跟我讲现在正在做，所以后来有一些同仁讲，哎呀，他们好像准备说人家哪些人员秋后算账，让我这个我虽然还没有到那个单位去但我听取他们同仁做说明就是毫无根据完全是要厘清案情真相。那第二个可能就是未来我们要怎么做。我刚才也跟各位报告，这个单位的运作不是1天2天的，它经过长期这样子做下来，它可能有它特殊的文化。但也诚如总统所讲的，不能够因为长久认定它是违法而违法。所以我在这一方面，我会逐步的用各种的机会跟我们同仁做沟通。我概略也跟我们同仁讲，不要因为我在讲一句话，不是做出改变。我讲不要，我也在慢慢。摸摸行途当中，所以我们未来的路还持续要走。我就刚好利用今天的机会，去做一多帮忙一方面也给我们鼓舞，一方面对最近的风波，但大部分人都是很剧烈的，还是要给予他们肯定，不然就国外的工作会做更。谢谢各位。